你敢相信？病房里78岁的老爷子住院后总犯咳嗽，夜里都睡不安稳。照顾他的是在外打工的小女儿，特意从浙江赶回来带父亲看病。医院陪护床要15块钱一天，他宁肯省这笔钱，每天夜里就趴在走廊外眯一会儿，天刚亮就去食堂给父亲买热粥，还得帮父亲擦身倒尿袋。今天他跟父亲聊天，爸，等你好起来咱们就回家。老爷子叹了口气说，我怕等不到那时候了。刷到这个视频的好心人，你们怎么看待小女儿的做法？